师傅他是谁啊？从今天开始呢，你们就是师兄师妹了。大声点告诉人，你叫什么名字？我名叫何正花，正花。你老爸一定很喜欢打麻将了，总是想着摸到正花呢。那怎么样？你生气很好看，我叫翟冠一，叫我大哥，不叫。嘿，那听着啊，你们俩是不是都想帮家里赚钱呢？是啊。 跟了我之后很辛苦的，每天要对着扑克牌、麻将，不只要学会，还要学得最精，能不能做到？多辛苦都不怕，我要做赌哦，我要做赌后。哼，又是你赢，我们比快乐扑克牌啊！好啊，比什么都赢你，这一次我比你快了吧？ 是你赢，我人又比你大，个子又比你高，人又比你强，赢你是应该的。你只是比我高啊，不是比我强。等我再大一点呢，我就一定能赢你了。你傻的挺可爱的，你大我也会大吗？我永远都会比你大，比你强。你现在就不比我强了，快点把所有的牌都捡起来啊！ 我们再比洗牌，我就不信赢不了你。何正花，师傅教了你这么多年打麻将，从今天开始呢，你们就是师兄师妹了。 大声点告诉人，你叫什么名字？我名叫何正花，正花。你老爸一定很喜欢打麻将了，总是想着摸到正花呢。那怎么样？你生气很好看，我叫翟冠一，叫我大哥，不叫。嘿，那听着啊，你们俩是不是都想帮家里赚钱呢？是啊。跟了我之后很辛苦的，每天要对着扑克牌、麻将，不只要学会，还要学得最精。 能不能做到？多辛苦都不怕，我要做赌哦，哼，又是你赢，我们比快乐扑克牌啊！好啊，比什么都赢你，这一次我比你快了吧？又是你赢，我人又比你大，个子又比你高，人又比你强，赢你是应该的。 你只是比我高啊，不是比我强。等我再大一点呢，我就一定能赢你了。你傻的挺可爱的，你大我也会大吗？我永远都会比你大，比你强。你现在就不比我强了，快点把所有的牌都捡起来啊！我们再比洗牌，我就不信赢不了你。何正华，师傅教了你这么多年打麻将。 师傅他是谁啊？从今天开始呢，你们就是师兄师妹了。大声点告诉人，你叫什么名字？我名叫何正花，正花。你老爸一定很喜欢打麻将了，总是想着摸到正花呢。那怎么样？你生气很好看，我叫翟冠一，叫我大哥，不叫。嘿，那听着啊，你们俩是不是都想帮家里赚钱呢？是啊。跟了我之后很辛苦的。 每天要对着扑克牌、麻将，不只要学会，还要学得最精，能不能做到？多辛苦都不怕，我要做赌哦，我要做赌后。哼，又是你赢，我们比快乐扑克牌啊！好啊，比什么都赢你，这一次我比你快了吧？又是你赢。 我人又比你大，个子又比你高，赢你是应该的。你只是比我高啊，不是比我强。等我再大一点呢，我就一定能赢你了。你傻的挺可爱的，你大我也会大吗？我永远都会比你大，比你强。
你现在就不比我强了，快点把所有的牌都捡起来啊，我们再比洗牌，我就不信赢不了你。何正煌，师傅教了你这么多年打麻，师傅他是谁啊？从今天开始呢，你们就是师兄师妹了。大声点告诉人，你叫什么名字？我名叫何正花。正花，你老爸一定很喜欢打麻将了，总是想着摸到正花呢。那怎么样？你生气很好看，我叫翟冠一，叫我大哥，不叫。那听着啊，你们俩是不是都想帮家里赚钱呢？是啊。跟了我之后很辛苦的，每天要对着扑克牌、麻将，不只要学会，还要学得最精，能不能做到？多辛苦都不怕，我要做赌王，我要做赌后。哼，又是你赢，我们比快乐扑克牌啊！好啊，比什么都赢你。这一次我比你快了吧？又是你赢。我人又比你大，个子又比你高，人又比你强，赢你是应该的。你只是比我高啊，不是比我强。等我再大一点呢，我就一定能赢你了。你傻得挺可爱的，你大我也会大吗？我永远都会比你大，比你强。你现在就不比我强了，快点把所有的牌都捡起来啊，我们再比洗牌，我就不信赢不了你。何正煌，师傅教了你这么多年打麻，师傅他是谁啊？从今天开始呢，你们就是师兄师妹了。大声点告诉人，你叫什么名字？我名叫何正花。正花，你老爸一定很喜欢打麻将了，总是想着摸到正花呢。那怎么样？你生气很好看，我叫翟冠一，叫我大哥，不叫。那听着啊，你们俩是不是都想帮家里赚钱呢？是啊。跟了我之后很辛苦的，每天要对着扑克牌、麻将，不只要学会，还要学得最精，能不能做到？多辛苦都不怕，我要做赌王，我要做赌后。哼，又是你赢，我们比快乐扑克牌啊！好啊，比什么都赢你。这一次我比你快了吧？又是你赢。我人又比你大，个子又比你高，人又比你强，赢你是应该的。你只是比我高啊，不是比我强。等我再大一点呢，我就一定能赢你了。你傻得挺可爱的，你大我也会大吗？我永远都会比你大，比你强。你现在就不比我强了，快点把所有的牌都捡起来啊，我们再比洗牌，我就不信赢不了你。何正煌，师傅教了你这么多年打麻，师傅他是谁啊？从今天开始呢，你们就是师兄师妹了。大声点告诉人，你叫什么名字？我名叫何正花。正花，你老爸一定很喜欢打麻将了，总是想着摸到正花呢。那怎么样？你生气很好看，我叫翟冠一，叫我大哥，不叫。那听着啊，你们俩是不是都想帮家里赚钱呢？是啊。跟了我之后很辛苦的，每天要对着扑克牌、麻将，不只要学会，还要学得最精，能不能做到？多辛苦都不怕，我要做赌王，我要做赌后。哼，又是你赢，我们比快乐扑克牌啊！好啊，比什么都赢你。这一次我比你快了吧？
我人又比你大，个子又比你高，人又比你强，赢你是应该的。你只是比我高啊，不是比我强。等我再大一点呢，我就一定能赢你了。你傻得挺可爱的，你大我也会大吗？我永远都会比你大，比你强。你现在就不比我强了，快点把所有的牌都捡起来啊，我们再比洗牌，我就不信赢不了你。何正华，师傅教了你这么多年打麻。师傅他是谁啊？从今天开始呢，你们就是师兄师妹了。大声点告诉人，你叫什么名字？我名叫何正花。正花，你老爸一定很喜欢打麻将了，总是想着摸到正花呢。那怎么样？你生气很好看。我叫翟冠一，叫我大哥。不叫。那听着啊，你们俩是不是都想帮家里赚钱呢？是啊。跟了我之后很辛苦的，每天要对着扑克牌麻将，不只要学会，还要学得最精，能不能做到？多辛苦都不怕，我要做赌王，我要做赌后。哼，又是你赢，我们比快乐扑克牌啊。好啊，比什么都赢你。这一次我比你快了吧？又是你赢。我人又比你大，个子又比你高，人又比你强，赢你是应该的。你只是比我高啊，不是比我强。等我再大一点呢，我就一定能赢你了。你傻得挺可爱的，你大我也会大吗？我永远都会比你大，比你强。你现在就不比我强了，快点把所有的牌都捡起来啊，我们再比洗牌，我就不信赢不了你。何正华，师傅教了你这么多年打。